这个六祖大师初到广州，见到这个印宗法师在讲经，那个风吹的幡呢，这个风动幡动啊，有几位法师在争论不休啊，有人说风动，有人说幡动。六祖出来说了一句话，不是风动，也不是幡动，仁者心动。印宗法师听到，这个人很不寻常。以后知道他从黄梅得法，这是五祖忍和尚的传人，欢喜得不得了，向他请教。五祖当年在黄梅，常常说法了。开始，就问他有没有讲到涅槃，这是大众们所熟悉的禅定涅槃。能大师的答复就非常好，禅定跟涅槃是二法了。佛法是不二法，二法就不是佛法了。般若波罗蜜，因为名圆满之光辉，故为在般若即是波罗蜜。般若跟波罗蜜前面，给诸位做过简单的解释。菩萨在修因的时候，还没有成佛，都叫做因地。包括等觉菩萨，都是属于因地。般若就是观慧，就是像《心经》上讲的照见，《心经》里面讲照见五蕴，实在讲五蕴包括事出世间一切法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就是见到宇宙人生的真相。相是有啊，体是空的，相有体空，那是真正的智慧。那么证到究竟果位的时候，我们一般讲成佛了。到成佛的时候，般若跟波罗蜜是一个东西。般若是智慧，波罗蜜是圆满。智慧达到究竟圆满，究竟圆满就是般若智慧，是一不是二。那么由此可知，在出世间甚深佛法当中，假如还有二，就不能成佛，必须那个二也没有了，才能成佛。我们在《六祖坛经》里面看到，这个六祖大师初到广州，见到这个印宗法师在讲经。那个风吹的幡呢，这个风动幡动有几位法师在争论不休啊。有人说风动，有人说幡动。六祖出来说了一句话，
不是风动，也不是幡动，人者心动。印宗法师听到，这个人很不寻常。以后知道他从黄梅得法，这是五祖忍和尚的传人，欢喜得不得了，向他请教。五祖当年在黄梅常常说法了，开始就问他有没有讲到涅槃，这是大众们所熟悉的禅定涅槃。能大师的答复就非常好，禅定跟涅槃是二法了，佛法是不二法，二法就不是佛法了。这种答复极高明，真正说到真实之法，印宗非常的佩服。这就说明菩萨还有二的这个念头在，就不能够证果啊。不但不能证得佛果啊，这个究竟佛果他证不到，分证佛果他都没办法证的，他的境界达到最高，天台家讲的相似位，相似再往上去分证，分证他没有办法，分证必须两边都摄起来，这才能证到分证的佛果。分证佛果就是华严经上讲的化身大士，破一品无名见一分化身，那个才得佛法真实的受用。所以如果我们看到般若波罗蜜是二法，那自己就晓得了，这个分证果位我们没有法子证的。这也是举例说，前面又无二见呢是世间法了，此地般若波罗蜜是佛法了，佛法跟世法都不能执着。所以世尊在本经上说得很清楚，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，舍就是要离开，不能执着。这个不是说不要法，我们要，但是不能执着。金刚即于此观之，经题上金刚就比喻智慧，观察事出事情，照了一切法，这种智慧最近最利最明。这是金刚的性质。如果在念佛法门里面来讲，最坚固就是彼的信愿，念佛法门成功的条件有三个，三资粮：信、愿、行。我们的信跟愿要坚固，行就是
智持名号啊。这一句名号能断烦恼，那就是利，利可以断烦恼。这一句佛号能破无明，那就是明啊，啊，最利最明。念佛的功夫要绵密，大家不要害怕。今天还有个同学来问我，他念佛念的功夫不得力，烦恼妄想还是很多，一面念佛，一面这个烦恼妄想杂念都起来，这个不怕，这是很平常的现象。假如你要没有烦恼，没有妄想，那你就成佛了吗？你还要念佛吗？就是因为妄想杂念多吗，才要用念佛的方法克服吗？为什么扶不住呢？你的功夫还不到家了。你想想看，你的妄想烦恼习气无时界就培养了，你念佛才念几天呢？怎么能够扶得住呢？明白这个道理就好，妄想起来不要去理它，把精神集中啊，注意在佛号上，妄想就不要管它，佛号一直念下去，念久了，功夫得力了，这个妄想杂念慢慢就少了。几十道妄想杂念没有了，只有佛号没有妄念了，这个叫四一心不乱。你得念佛三昧了，念佛三昧就是用念佛的方法得到禅定的，三昧就是禅定，用念佛的方法可以得禅定，得禅定呢就是没有妄念，这是四一心。继续再念，再一直念下去，念到无明破了，无明破了怎么知道呢？智慧现前，破无明啊，般若智慧现前，也就像心经上说，你看到世出世间一切法的真相的，完全呈现在面前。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这个就是开了智慧了。不但现在的事情你明了，过去未来都明了，这是智慧开了的样子。智慧没有开，没有妄想，那是得禅定，四一心不乱。所以从四一心再提升的理一心，理一心，这个坚立明，金刚这个明的作用啊，显现果位与如来法身，金刚不坏身，如来的法身，法身大师就证得了。所以证得呢，不究竟。不圆满，破一品无明啊，证一分法身，一直要把四十一品无明断尽，证到究竟的果位，这法身才圆满。所以初住菩萨就证得一分法身，这个法身叫金刚不坏身。那么这是经题，别题七个字，简单介绍到此地。这个题对我们的修行就有很大的帮助。我们记住坚立明。我们今天修净土法门，
把金刚融汇在三资粮之中，这样念佛功夫自然就得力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